各位文史的前辈跟爱好者跟同修大家早。我今仔日我心里面蛮感动的，就是讲今仔日的会员参加的成员，竟然比我还早7点多才来在报的。我相信，以咱这代的热情，甲咱这投入，台湾的历史跟台湾的文化，绝对会当发扬光大。你甲我，咱来共同来做台湾文化、台湾历史的播种者。要消的一个种族，简单，先毁灭它的文化。但是要毁灭它的文化，先决条件一定是先篡改，甚至毁灭它的历史。所以今天我们大家有幸能够共聚一堂，咱来把台湾的历史纵深，把刘家河对1624再往前推到1603，1603台湾东南、西南平原这些拼补出你的生活形态到底是什么样貌？今天在诸多的讲师跟专家会给我们一一的呈现。那么我请在座的各位，你跟我来用心、耐心，咱来共同来探讨。那问题各位不要客气，专家学者马上考导，会让这些专家学者能够学做中学，好，果然这个整个台湾的历史的架构会当更为完整啊。那么首先，咱来先请咱这个台江啊。到了吗？好，各位哈，真的是今天这样的一个假期很难得，我们可以聚集这么多的同好，我们一同来研究这个比这个荷兰人还早出现在这个文字上的这一段历史。那我们这些研究文史的人呢，一直往上要追溯啊，让我们知道我们的祖先，然后我们是怎么样开发这片净土的。好，那我们因为贵宾已经陆续到达。那么首先，我们请我们台江国家公园李处长，因为我今日这边看我既然处长很少年，差不多超越20岁，咱所谓的英雄出少年。最佳的典范在咱处长身上大家共同努力，有为者亦若是来，咱用热烈掌声来欢迎咱李处长，来请处长，还有我们请陈校长、李处长，我们一起到上面去做，好不好？好，谢谢，感谢你们莅临我的历年莅临我们这个活动才会有声有色来，咱请这个。来，这位是李处长，这一位是我们今天的东道主，我们陈校长，华夏大校长，他是配说这一位，我们刚才看到他在资产保护、资产维护，我们这个李处长资产维护李处长这边，来，我们首先先请我们那个李处长来帮我们讲几句话，好不好？好，来，谢谢，来，掌声欢迎一下李处长、陈校长，还有今天参与我们共同。来承办这样一个有意研讨会的2位理事长，还有在座诸位爱好我们台南或者是我们台江历史以及关心这片土地的各位先进，还有各位朋友，大家早安，大家好。早安。今天非常高兴，也非常荣幸，我们能够跟市政府，还有我们在深耕台南文化、台江文化，非常具有热忱以及深度的2个民间团体，还有成人。安平国中陈校长提供场地，同时呢，我们今天还有包括石门国小，因为我们除了室内的静态研讨之外，我们也在5月5号还安排了实地的一个探勘踏访的行程。我想这是这样一个室内外让大家可以从文献，或者是从我们虽然这一片土地的历史变迁、地理的变化很大，但是我们也可以从专家的带领下面，从一些蛛丝马迹，从过去留下的一些痕迹，也可以来想象我们过去台湾大园以及这片台江这片内海的一个公路的历史。那么台江国家公园，我们成立3年多，我知道可能在台南市都还有很多的市民都还不晓得台江国家公园的这样一个到底它是一个什么样的内涵，它具有什么样的核心价值。
因为我在几次跟包括到南区、到东区跟几个社区做我们台江国家公园介绍的时候，这让我也蛮讶异，我觉得努力的空间还很大。那台江国家公园，当然大家一般对国家公园的理解就是就是做生态保育，特别是自然生态保育。但是台江特别不一样因为台江是我们台南地方所主动发起成立的一个国家公园。那当初成立的初衷，除了着眼于我们的比如说食草湿地，或者是我们的七股海面皮肤保护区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国际级湿地，具有非常丰富的生态跟物种之外，那其实整个我们大台南，或者是说台江，整个台湾最早发展垦拓的历史，正是我们台江国家公园之所以能够成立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主轴或者是核心价值。当然还包括因为整个台江的浮复，因为整个历史的变迁所衍生出来的在地非常丰富的养殖渔业文化，还有我们的盐业文化，都是我们台江国家公园非常重要，必须要去发掘、去保存以及发扬的一些核心价值。所以今天我们来跟相关单位来合办这样一个研讨会，东方季问世这个410周年，我想透过这本书的描绘大家这是一本第一次对台湾有这样详细描绘，包括里面的族群生态、自然生态、建筑等等都有详细的记载，那么让大家一窥在大概400多年前的这个台湾的样貌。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著作。那我们国家公园在这个部分成立3年多来，我们也陆续委托相关学者专家，我们也是从16、17世纪一直到清代，甚至日本的这个历史，我们也都从国家公园的角度，那么做了一些整理跟爬梳。那我们希望透过这些文献的整理，慢慢的我们可以把它转化成为相关的这些解说丛书，让大家能够更多民众能够看得懂、看得有趣味的这些解说丛书，让大家能够更了解这片历史。那么虽然我们国家公园的范围其实不及于安平那甚至只是补台江的大概只有1/3但是因为我们迁就现实，因为现在整个台湾的西南沿海或者台南市的这片土地呢，很多都已经被开发或者是私人所有，然后在实际的划设上面有所困难。但是我们在做相关的，不管是自然生态或者历史研究的时候，我们都是打破国家公园界限，我们是以台江的范围来做全面性的思考。所以今天非常高兴能够有机会跟相关单位来共同来举办这样一个有意义的研讨会。那我们希望各位能够从中获益很多。那将来有机会也跟国家公园大家共同来合作、来推广，那么甚至让全台湾更多人能够了解这片土地非常重要的历史。那以上简短的跟各位来做一个分享，也非常再次感谢各位能够百忙当中利用这样一个美好的假日，能够抽空前来参与这样的研讨会，非常感谢，谢谢大家。好，下一位我们请到的是我们这个活动的上级指导单位文化局的代表，就是文化资产管理处的林伟旭处长。李处长、陈校长，还有我最尊敬的欧哥，他一直守护在地非常久，还有高凯军高队长，还有我们各位热心文史，关怀在地的我们这些好朋友，大家早安。好。很高兴我今天代表文化局来参加这一次那个东方季问世410年我们17世纪台江大园风华再现的这个研讨会，我们这有2天的一个活动。那陈总刚刚李处长所提示的台江可以说是我们自己的母亲那整个的地理环境变迁，就是我们对于台江的认识，从过去史籍上面的资料，慢慢的，我们开始深入到一些人文、景观、生态，甚至于后面都市发展上面的一个探讨，越来越科学化，也越来越系统化。那在很多的一个史籍上面，我们都可以看到台江在过去的风华，那可以说是台湾最繁荣的一个地区了。那是时间上面的一个推移，跟地理环境上面的一个变化，至少我们现在只能看到它过去的一些蛛丝马迹。那不过透过很多史籍上面的发现，以及现在越来越多科学化、系统化的一个调查。
就我们回溯到过去17世纪当时的一个盛况。那我最近也在看一些书对这块台江有越来越深的一个理解。那今天我们看到我们有台江风管处那文化局还有观光城市协会、大理文化观光协会，大家的齐心努力，我们把这一片的土地上丰富的资料呢，丰富的过程，我们把它发掘出来让大家在400年后的今天，能够对台江的这个发展有更深一层的了解那我想台江的一个形式呢，我最后用一首诗，就是郁永河的《之词》里面的一首诗来描写这一段这个从大园和大港就是从那个大港外面的这个海洋一路进入到台江，然后到赤坎城这段过程里面，他的一首诗来描绘这个景色来跟大家做分享然后他这首诗是这么写的他说：雪浪排空小艇横，红毛城市如真容。渡头跟上牛车坐，日落还过赤坎城。那这4句话很经典的，就把从大港外面一路进入到大园港道，就到台江内海，然后到了渡头呢，还要换牛车，登陆，然后经过了这番的折腾，到日落的时候才到了赤坎城。这段的一个过程跟大家做分享。以上，我们谢谢李处长，谢谢陈校长，还有谢谢那个欧哥，还有高凯军高队长给我们这么好的一个机会，也祝福我们所有的今天来研习的学员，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好，谢谢我们伟训处长对我们的鼓励还有期许。下一位，我们请到今天的东道主校长先生，因为他对我们呢很热心的提供今天的场地，还有在整个活动呢给我们莫大的协助在这个活动开始的时候，请他给我们讲2句话。李处长，还有我们林处长，还有我们2位理事长，还有我们各位爱好台江的这些新民朋友，大家早安。早安。首先欢迎各位莅临南民国中如果今天研习完之后，或者是中午吃饭时间有空校园走一走这是一个非常优质的学校还是在正班大概4年前是10班现在3年级15班，2年级16班，1年级17班今年招生18班这是一个品牌建立的好学校，优质学校。理论上现在是少子化，需要通通减班这个就要靠在逆势成长这就是第一个，这个环境真的非常棒另外，今年我有一个特色，围墙全部结构可能各位等一下，前面早就结构了我把侧面局部结构，那侧面不但局部结构非常精彩，那我各位介绍各位带有多精彩，跟今天有关系那后面是全部结构没有围墙就是我们后面一块草皮跟区公所视觉效果是连在一起的那另外健康3业这边是透明结构因为那边是球场所以做了5米5的高架网然后用渔网不用铁丝网这个渔网是就是安平的特色那渔网也很好维修破了补一补就好了永远是新的那今天我也准备一个伴手礼给各位欧哥是比较细心一点，说中午吃饭才给各位。我说这个伴手礼是有意义的那我先介绍一下好了它的正面就是我提出一个学校经营的一个经营目标，叫南带国际优质学校其实这个是个学校的经营目标，应该讲是以优质为核心就是希望从硬体、老师的教学、学生的表现都是优质的。2个特色，一个叫南带特色，一个国际特色。所以各位看到它所谓国际特色，就是我这个学校，我从民国99年开始就已经国际志工，就是引进外国志工当学校来当老师那目前大概99年开始，我们引进的大概有12批，总共17个人，来自10个国家，所以这个学校像联合国一样像目前还有2个目前在学校里面还有2个，大概我一个学校最基本的系统至少2个因为我1年级有17班，2年级16班，它进来就是一个我学校老师一样，一个礼拜要上17节课左右所以目前有2个，一个是德国的 Lisa， 一个是一个墨西哥 Hockey
那这个就是让我们孩子没有出国，但是从国中开始就有国际观哈。那第二个就右手边这叫蓝带特色学校什么蓝带？这不是花果蓝带，花果蓝带是主办的我们这个蓝带就是指整个蓝带其实这个是我引用一个全世界伟大都市绝对有一个蓝带通过，所以蓝带可能就是海洋，可能就是河流，可能就是运河了其实这也是一个都市的伟大，如果没有水坦白讲美不到哪里去了这个水毕竟是一个我们很重要的一个美感的元素那我这个学校我常开玩笑讲，别的学校有陆军的我这个学校不但有陆军，而且海军，而且海面上有一个非常强大的安平舰队这个真的是舰队不管各位下次如果办活动，上次我们区公所在这边办了一个路上喝咖啡海面上我们是调一个舰队给他，我们英文里面塞满满的那到底我们有什么蓝带课程第一个，在各位后面那边，我们用游泳池那这个游泳池，我跟各位讲，游泳池不伟大我大概2年前跟教育部要600多万，重新把游泳池整建一次。那其中我整理了35间更衣室，这个更衣室不是像一般游泳池用布帘搭的那种更衣室不是正式有门的那种更衣室因为这种国中生你看一下他就很难过了所以一定要一个门，安全感、隐私权那35间，我跟各位讲，我一个班像3年级标准配备是32个人，所以35间是绰绰有余的。所以我们游泳课已经进步到不用调课，体育课一节就是上游泳课了那我们从基本的游泳开始，在学校里面训练救生我们也包括不穿救生衣的救生，一种不穿救生衣的漂浮然后水面上目前我有2大主力校队，一个是西式划船，一个是风浪板帆船队我们的西式划船上礼拜的全中运拿过4面金牌然后全国国男组的冠军拿4面金牌是不会的，在全国竞赛拿4面金牌是非常不容易的我们有西式划船，那基地就是在望月桥过去那个地方，可能各位要是偶尔经过安平，看到水面上一只大蜘蛛在那边划，有没有？那很贵的最近有一个标案标6艘船，总共400万最便宜的是单人双桨的46万，那个4人8桨那种可能是60几万，那个进口的船那我们另外我也买独木舟9艘帆船买3艘，风浪板大概买了20几块那目前我们的风浪板队也是全国冠军的，大概这次比赛男生组囊括前7名女生组的冠军是我们学校所以海面上是个舰队我甚至还买了一艘橡皮艇，后面有舷外机的，是我们老师教练船那我现在课程寒假就是上独木舟，暑假就是游览车再到秋茂园的海边去上风浪板那这边也跟各位来预告，下个月我们有一个风浪板体验营可能各位看我们下网站，欢迎各位来报名，免费的如果各位在安平不来享受，下次出国去巴厘岛去夏威夷，你跟饭店买个兔口手把风浪板大概要花2000欢迎各位来参加那这个是我学校的特色，就是我希望这个是靠山吃山靠水要怎么样吃水，这是安平的特色，蓝带课程的特色换过来就跟今天有关系了。那这一张我中间写了一个我的期许对我学校师期写一个什么？安平人品味大研故事，传承台湾文化。很荣幸这个学校的名字叫安平真的全世界找不到第2个安平所以这是一个很伟大的一个学校那我把这上面我做什么事情其实我最近在学一个好好讲工程我讲了4个故事一个叫压舱式的故事，一个叫舰式的故事，还有一个就是1644年像你这张地图那另外一个就是安平平安那这些东西通通在我们学校出去，你出了校门向左转那一条路一平路向左转再倒回来可能位置就是在我屁股这个相对位置
那边啊，我总共从围墙啊，第一个从围墙上面做中间这一支啊，这支剑狮啊，我是请了安平一个老师黄延坤啊先生跟他的侄儿张进斌啊创作的啊。那各位看这支剑狮，那个剑穗上面就有写他们2个名字哈。那总共门口这一支，当初我是定位叫做门牌师啊，因为它下面是把我学校的门牌号码，庆平路687号的中文和英文写在下面啊。那沿着庆平路开始，我保留了2指，我用减法观念啊，本来那个围墙啊，就是一片干砖，昂头针啊，还一片水泥，我把水泥锯掉，保留那个什么干砖，因为昂头针做水泥，没关系，它粘做水泥一样啊。那我在上面用这种就是泥塑了。水泥塑哈，大概它的大小就70公分立方哈。创作总共21支剑狮啊。那这边我跟各位来报告哈，这是一个创意。那其实各位自己在还没看老剑狮，那些名字可能都是怎么样？我们现代人去把它揣测的去命的，所以这边钩子一塞，什么一塞史密斯啊，那可能都是 Q 版的想法哈。那这个我们这21剑狮啊，我们这个。老师傅啊，16岁做剑师，做到现在60几岁了啊，所以他有他的创意啊。这21支，有人问我说为什么要21？我说只凑巧剩下21堵墙，没有什么意义。但是这21支它变了21个故事啊，我引导各位来猜一支，它叫什么名字？你们中午吃完动来猜第一个字好了啊，来猜哪一支？很多没有哈，这一支哈，嘴巴咬跟棋子啦。跟一颗球啦，这叫啥叫啥名？答对了哈，祈求师。掌声鼓励啊！就是以前我们庙宇进去有没有进那个10颗那个门堵，有时候都有刻嘛哈，祈啦求啦，祈求什么？福禄寿啦，这些啦哈。那其他我就不讲了，让各位去好好的去中午吃饭。每天看一次是猜一下叫什么名字啊？这是老师傅的什么创意啊？这真的是把安平的剑狮文化传承下来啊。那在围墙上面啊，我也开玩笑讲创造安平一个新景点啊，是很可惜这个地方不是在老街，不然就造成那个地方交通混乱啊。那另外下面这一张啊，就是1614年安平大营长的描楷的，这张是图的，不是照片啊。那这一张各位看看它一格一格，每一格是一块瓷砖，所以总共瓷的一格是50公分立方啊，所以我是把它烧在我现在画了这样指的地方，那条马路叫义平路啊，前面这个庆平路，在义平路跟庆平路的交接口那个街角啊，以前的车棚里面，就从外面可以看到啊，那它高是150公分。就3格嘛，150公分嘛，长是450公分9格了啊。那这张地图就是370年前的安平啊。那各位刚刚讲的台江，就是在上方这一块，台江内海就是这一块啊。那这张地图我也看过欧哥，还有我们那个林老师啊，我们几位安平的老师啊，来先帮我怎么样标定位，定位哪些？先把我安平这些学校。去把位置定位哈，因为我们这张图是送给我全校每一个孩子1张。我去国小招生的时候，大概所有国小小6的时候送给那1张啊。然后我有学生给我孩子一个题目，回家去标出你们家370年在哪里啊？那其实我这里面已标出我安平国中370年在哪里？在台江内啊，还在海里面。还没有浮起来啊，这给孩子一个课题啊，希望这是安平的在地文化，落实在学校里面哈。那我们刚刚讲的压舱石啊，我也感谢欧哥嘛，因为有一天我去社区去找孩子，经过我们的妙寿宫，看到他庙旁边的墙角啊，堆了一大叠那个压舱石啊，当时我就很感动，也很心动啊，我就拜托欧哥，先跟庙的主委欧主委先问看看可不可以送给学校啊？
都真的是2下子就帮我处理好哈。那目前那个石灰上石是运回学校哈。那我先把2块先做一个台湾船的意象，就可能各位怎么样？现在看到像是前面啊，做了2块用砖头来潜追针啊，做了台湾船的意象，就前面画个眼睛，后面画是海泥鳅了。那海泥鳅眼睛好像用找这个黄彦坤老师傅来做的啊，做了2个泥塑的眼睛跟两对泥塑眼睛，2对泥塑海泥鳅哈，一个台湾船的意象哈，对，跟那个邱老师会讲哈。那台湾船意象上面我就架了一个压舱石，让孩子下课的时候在上面修写这个作业哈，对，把这个压舱石，那门口啊那2块巨石也是花岗岩，就现代的石料的压舱石啊，也希望这个故事也让我们孩子们知道哈。那再次欢迎各位莅临民国中，好，谢谢。谢谢校长给我们的鼓励。那我手上拿的这个呢，是我们校长送给我们每一位学员的礼物。那中午吃饭的时候呢，我们开放8班、9班、10班的教室，让我们用餐，这个正好可以做餐点。谢谢，我们再次谢谢校长。好，那下一位呢，我们有请的是这次的主办单位凤凰城协会的理事长欧哥，他是主办这次活动可以说是最劳苦功高的一位我们从1年前开始策划，那在活动开始之前，我们请欧哥跟我们讲几句话。首先感谢咱来自台江国家公园的李处长，甲咱的文书处的林处长，甲安民国中的咱的陈校长，会当来遮莅临指导。当然，两位合作无间的主持人一位是美丽大方的许月芬前理事长，还有英俊潇洒的现任曹理事长在座各位我所敬爱的这个文书先进甲同好，大家高早。大家好，大家无烦无恼。你首先会看到一本讲座手册借着大家播发声，这是由咱的前大队长咱的高凯俊一手来促成，咱播发声来谢谢各位，感谢这个。那么这个大家拢知影，100档叫做1世纪，今日办的活动。要甲大家恭喜已经跨过4个世纪，搁兼10年头了叫做410个整的年头了那么除了阮有特别邀请到咱的周婉瑶要来为大家揭开这个陈帝眼中的咱的平埔族之外，其实咱有添加着足侪咱在地、咱家己伫咱台人土生土长的，比如咱的邱明贤。真正足用心的啦各位若看到图就知影伊要来甲大家讲到17世纪阵的迄个船，咱个船片，还有凯俊哥哥，咱的高凯俊，要大家分享到17世纪的咱台湾的这个歌曲当然，这内底还有请到咱真正在地原住民叫做万淑娟理事长，伊特别报价，伫下晡要来甲大家分享到因家己。要来讲家己的故事还佫有咱请到咱的黄光英科长，特别要来甲介绍咱的，互我吹一下，吹先老师科长，来，互我吹一下来咱黄科长特别要用伊的专业来介绍咱的大园17世纪的生态系佫有邀请到咱现代傅朝清老师教授要来讲17世纪的。这个建筑还有翁佳音老师要来讲17世纪台江大园的档案，还有特别邀请到咱的林俊全教授伫咱台大的地理资源系的教授要来讲台江内海的地变迁是讲压轴，所以今日伫遮要甲大家报告就是讲，这个时间，这个时阵，伫咱台湾有足侪活动拢咧办，不过大家当选择伫咱遮做伙来学习。那么，只要祝大家当学习愉快啦收获满满祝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有祝咱即个活动，除了头拄咱的上级指导员咧讲的，今日我在即个室内即个讲座以外，
会记得伫5月初5吼，大概半假哦，来到咱的对面对花吼，对花迄个四面国小那边来做户外的巡礼哦，祝咱这个活动会当平平安安、顺顺利利，恭喜大家，谢谢。感谢各位用花贵宾您诚实的祝福。我伫遮要正式课程开始以前，要请咱在座各位，咱移动咱的脚步，咱要来为咱今仔日一课历史的这一课做一个见证。就是讲，咱这个台湾历史文化，对今仔开始，咱们要把它走得更深、更远、更有深度。这个礼物，这个证明，这使命感，你到我，到咱这贵宾长官，大家一起来执行，大家共同来承担。我相信，台湾历史是讲讲400年，相信我们以后能够往前推，我们下一次明年欧哥这边就开始动脑筋啦。明年台湾文化500年周年搞不好它已经在进行了，不一定。我请各位来，咱来家来头前家，我们来照一个相，那跟着贵宾长官，我们来照个相，来，请各位来移动脚步来这边，好不好？来，那我们在前面这边蹲着来，大家一起来，相逢自是有缘。今仔日大家来自四面八方，行业来自各种行业，但是今仔来讲，来的是朋友，大家就是同好，大家就是同修，来共同来